我其实从小的时候，大概15岁左右就很想进入表演啊，进入娱乐圈。那我亲自寄了很多很多履历到经纪公司和娱乐公司，只要是查得到的公司，我全部都寄一遍。当我说我要做模特儿的时候啊，因为我的父母都是公务人员，他们认为人就是需要很稳定的工作，其实做模特儿没有未来。所以啊，我毕业以后的第一份工作是在中央研究院当基层的工作人员，然后我一边做模特儿的工作，有一份固定的收入，我想这样我才能够跟家里面有一个交代。我觉得在父母跟自己之间呢，要找到一个平衡，其实在满足父母的期望的同时，还是要做真正的自己。其实我的工作就是把别人的梦想当成自己的事业在做，把别人的代办事项放在我自己的人生成为自己的代办事项。就是以前你在学校的时候啊，你会觉得你自己是全校最漂亮的那个，这样讲有点害羞了。但是其实那一年你一进到专业，你进入一个专业的模特儿公司的时候，你真的会吓一大跳。因为啊，我不是最漂亮的嘛，那也不是最高的，那我到底凭什么要在这个行业里面待下去呢？我觉得每一个人都要想，如果你喜欢这个行业，你的核心竞争能力是什么？所以我就加强我的表演，或者我转到幕后，因为我要当导演。但是我想，公司不可能给一个完全没有经验的小模当秀导，而且我在秀导上面完全没有经验。我为了要证明我自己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先从业务开始。我想，我如果帮公司接到了服装秀，就让我当秀导。当我这样跟公司争取的时候，我真的接到了，然后也因此慢慢展开我幕后工作的全新开始。王若姐呢，就是我个人的精神科医师。就是我每次遇到工作的瓶颈的时候，比如说一阵子没有工作，就会觉得我自己有什么问题，我是不是哪里表现不够好？然后他就跟你促膝的长谈，说，跟你聊一下人生啊，聊一下你的目标啊，然后你的工作状态怎么样啊？我真的没有偶像的哦，但他真的是我的偶像。在外面打拼，有些苦你没有办法回去对真的妈妈讲，可是像这种时候呢，你就可以跟婉若姐讲。然后他会帮你想解决办法，跟我耳提面面说，李毅你要放心，依琳永远是你的避风港。然后你听了，你就会觉得很放心，他感觉是一个什么都能包容我的一位母亲一样。我觉得努力的过程啊，就算是辛苦，也真的一定要非常开心，千万不要让自己变得悲伤的努力。有一些梦想啊达不到，哭一哭就算了。其实我最担心的是你有梦想，但是你不懂转弯。其实我会很舍不得你去辛苦。我觉得以前我常常说，有梦想加油去做。但是其实我现在会说，你的梦想如果达成的几率真的没有那么高，那就去做跟你的梦想比较靠近的事情。想要站在舞台上面啊，需要的事情真的很多，需要努力，需要机会，很多事情是不可以抗拒的。所以快乐的往梦想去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要知道，只要你好好的生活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